亲像稻草人，人生可比是海上的波浪，有时起，有时落。好运歹运，总莫照起工来行。三分天注定，七分靠打拼，爱拼才会赢。只有唱这首《索爱摇》的。哎，我觉得叶启田跟阿基斯长得好像，光绝歌六刚刚。是这样吗？来送给我们的凡事 OK， 还有我们的少爷微微。就是这样哦，哎，不是狼塞哦。